如果你对于南太平洋可能即将消失去岛国，就像马尔蒂夫，你觉得非常可惜，想看他最后一眼。那马尔蒂夫当地的人，他们自己也在想我们的未来怎么办。最近呢，马尔蒂夫的总统他们曾经召开过内阁会议，潜到海底底下。最近他最新的想法就是，我们干脆跟斯里兰卡买一块土地，因为斯里兰卡可以说临近马尔蒂夫最美丽的国家之一。我们的记者李瑞玉带着团队也跟着世界展望会前进到了斯里兰卡。斯里兰卡在结束内战之后成了许多人观光的首选。我们问说为什么，因为那个地方美的除了有马尔蒂夫的海岸美景之外，还有类似肯亚的动物园。我们今天特别为大家介绍当地的美丽生态，还有因为内战结束以后纷纷而起的国际大饭店。I'm so much concerned about climate change because I don't want our future generations to question us, just as I'm questioning the need for more concrete action on climate change today.您或许早忘了三年前这部纪录片，但全球暖化所导致的海平面上升却没有一刻放过地球上的每一寸土地。还来得及说再见吗？绝美的马尔蒂夫。科学家预言，八成不超过海平面一公尺的土地，最快一个世纪就将永远消失在地平线。可不可能买地迁国？马尔蒂夫总统从不避讳把邻近的斯里兰卡当成首选。除了两者拥有相同的历史根源，斯里兰卡对环境保育的极其重视，也是全球岛屿国家的范例。我们的旅程从沿海一路向丛林延伸。斯里兰卡国土十分之一被列为野生动物保护区，随处可见万物天人合一的和谐景象，也无私展示着他们的环保成果。例如他的古希腊阿拉伯名 Serendip， 斯里兰卡人总是擅长在无意间发掘珍宝。得很仔细瞧才看得见湖的那头有家饭店，依山傍水藏于丛林之间，那是斯里兰卡国宝级建筑师巴瓦的经典之作，全球第一家LEED认证过的环保饭店。巴瓦当时心中的梦幻之地要神秘，要让人念念不忘。眼前这块山脊亦或是湖中的小岛，正好环抱美景，还可以远眺当地最知名的世界遗产狮子岩。这块山中巨石如今成了饭店入口处的造景，建商当时预诈不成，最终透过巴瓦巧手变身，除了凿穿一个前后各500公尺的山洞，让建筑与原始山形相融，最重要的是整座饭店没有地基，只糅合阳光、水、绿色植物三要素，添加黑白绿等简单色彩。饭店中随处可见的衔接点也是出自于建筑师波瓦的创意，他在地震之初就已经预想到，无论是遭逢地震、海啸等天灾，或者是人为拆迁，有了这样的衔接点都不至于影响到原始丛林。162间客房面湖顺势开展，随时都有灵长类恣意穿梭。服务生巡回打扫得很小心，因为猴子会大方拿取咖啡糖包。关窗，他们也会登堂入室，永远给你惊喜。
里的主人从来不是游客，野生动物当家，所以丛林不能破坏，鸟类不能驱赶，只能放上天敌猫头鹰的照片威吓，一切的一切忠于山林。它有一个秘密花园，距饭店主体750公尺的这片空地，正是坎达拉玛的灵魂。从动物到植物，资源回收再利用，丛林生态全方位照顾。饭店内的垃圾都被当成资源送来分类，然后回收纸泡水，加上大象粪便，通过特殊技术就能再生。另外，来自厕所、厨房、洗衣机的废水也是100%再利用，一部分回归饭店灌溉，一部分则是进入花园。During the rainy season, we will not have any issue because we have enough of water for the usage. But during the dry season, only we have to keep the water retained in the premises without wasting. So it is very useful to have a water treatment plant in the hotel premises itself. 这天，休假的饭店员工带着孩子来参观。一条两星期前差点被鸡咬死的超毒眼镜蛇被救回疗好伤，正准备野放。孩子们不懂为什么这样的危险动物不认其物竞天择，却花大批人力物力收留，最后还保留毒牙让它回家。And basically what we do is being an environment friendly hotel and be part of the environment. What we have realized is that we have come to their territory and we have built a hotel in their territory.While we are getting benefits from the environment, we must give the return to them. So when we are running a business, we must give that benefit to the society also. 管理者的高度让一间小小饭店在全世界领航。光是斯里兰卡，一年就有100万学生造访参观，全年接近满房的饭店旅客也有40%会来看这个生态园区。这几年，园方搜集了丛林内287种树木，在苗圃中孕育栽培，已被突然环境气候改变可能产生的破坏或灭种，并随时提供社会大众免费取用。不少人看待坎达拉玛，推崇它是巴瓦所搭建出最有斯里兰卡风情，也最感动人的建筑。甚至这样的热带现代主义风格，还被视为巴厘岛风的前身。台湾韩碧楼也有类似意境，但这家饭店最无可取代的其实是它与大自然的完美结合。人不能总是无限量所求，该学着像坎达拉玛一样退居二线。